孩子咳嗽，家长心焦又心疼。一感冒就伴着咳嗽。小孩咳嗽究竟是什么惹的祸？小孩的咳嗽特别是反复的咳嗽，跟吃有关系。一包代茶饮，3叶足浴方，能让宝宝快速止咳。不管是寒咳、热咳，其实都不好用。云南白药提示您收看本期《中华医药》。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这期的《中华医药》。现在大家养孩子都觉得不容易，这种不容易不是因为缺吃少穿，而是通常因为孩子的健康问题。如果一个家庭里边这孩子经常生病的话，那做家长的真的是能操碎了心。很多的家长通过微信平台问我们能不能针对一些常见的儿科疾病进行一些解读，比如说在日常生活当中应该注意些什么来避免孩子感冒发烧。但其实这孩子的疾病往往跟吃有着密切的关系，比如说咳嗽，很多都是吃出来的，这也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话题。首先要欢迎今天来到我们演播室做客的2位专家。侯江红，河南省中医院儿科诊疗中心主任、主任医师，擅长中医中药调理小儿脾胃功能以及免疫功能紊乱引起的感冒、久咳、小儿哮喘、反复呼吸道感染和鼻炎。李伟，河南省中医院儿科诊疗中心主任医师，擅长中医中药调理小儿反复呼吸道感染、慢性咳嗽、哮喘等儿科疾病。欢迎2位。欢迎我们健康问诊团的嘉宾朋友们，欢迎大家。首先要请大家来看一个短片，这是我们的记者在制作这期节目之前去到了一家儿科门诊，记录了一些当时的情况，一起来看一看。早上7点半，家长们就带着孩子来这里候诊。大多数孩子是因为咳嗽，还有一些是长期反复咳嗽的老病号。来这里就诊的很多孩子都得过肺炎，因为肺炎已经住过3次院了，他现在才4岁半，总是没好彻底，然后稍微见点凉气，又重新开始了，吃点药，一副药没吃完，见轻了又开始了。一感冒就伴着咳嗽，然后现在都是有时候就觉得你还没有发现感冒的症状，他的咳嗽就先来了。我们那次住院时候传的最严重，就直接传的吐。我觉得人家孩子都挺好的，为什么我的孩子就老这样？就是正常反应下就直接给你就传开了，我根本就没有就措手不及，根本就没有那个啥预备，就这样。同样的食物，别人吃都没事，他吃了可能会有反应。觉得他吃的少，可能会多喂他一些，但是一喂就记手。这么多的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2位专家给我们讲一讲，这么多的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的？我见到一个3岁半的孩子，他每天只吃一种食物，他主食是什么呢？是奶粉、牛奶。我们通常要求的这个主食了，它变成了一种副食。另外呢，有些孩子属那个食肉动物，每天的主食主要以肉为主，或者鱼虾为主。那么类似这样的情况呢，我们都是认为了他的饮食有问题，就吃得过好或者吃得过细，那这样呢会就造成胃肠功能紊乱，胃肠功能紊乱呢，免疫功能呢就会出现紊乱，因此呢咳嗽呢就会反复的发生。就是我想问一下，给孩子吃什么样的食物算是过好，或者是说过细呢？比如说我刚才说那个3岁多的孩子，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孩子这个牛奶的摄入量应该越来越少，我们应该多吃一些粗纤维的食物。这是一种情况，就是食物比较单一。那么另外一种呢，为了让孩子多吃点蔬菜水果，家长呢把蔬菜水果都打成汁儿，这样呢实际上把蔬菜水果里边的这个粗纤维的都给去掉了。这样久而久之呢，实际上并不利于孩子肠胃功能的蠕动，因为我们肠胃呢需要很多粗纤维刺激它的蠕动，保持我们肠道的良好的一个功能状态。有的时候可能我们的妈妈和爸爸们会觉得把一些东西打碎了以后给孩子吃，好像更多关爱在里面。听完这个侯主任讲了以后，这就是过细。有过这个孩子咳嗽经历的父母可能会知道，孩子咳嗽到了秋冬季节的时候，可能是咳嗽的一个高发期，其实是有原因的。我们请侯主任给我们讲一讲。孩子的咳嗽1年4季都发生，但是呢，秋冬季节和早春季节发生率比较高一些。第一个呢，这个很多了，这个孩子的咳嗽了，特别是反复的咳嗽，我们通常在夏天调理孩子的体质，重建孩子的免疫平衡，可能是更容易一些。
减少这个冬季咳嗽的发生。比如我们大家很熟悉的冬病夏治，其实就这么个一个道理。第二个呢，秋冬季节或者早春咳嗽反反复复到现在还剩那么一点儿，老是不好。那么在夏天呢，我们注意很多问题，或者给孩子做一些体质上的调理，可能对咳嗽的这彻底康复更有利一些。大家都老是吃这些凉东西，最容易伤及脾胃，脾胃功能差了，免疫功能就差。那你到冬天呢，发生咳嗽的机会就非常非常多。下边给大家介绍一个小儿止咳嗽的就是一个的小茶方。下面我们请这个治疗师李菊来上来给大家操作一下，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来，有请。它由3味药组成。这个款冬花是3克，紫菀是3克，枇杷叶呢是6克。其中这个款冬花呢和紫菀呢，它们俩呢是姊妹药，是有温性的。对孩子这种咳嗽的白痰、寒痰这样的孩子呢，就有痰的，比较适合用这个。比较适合。具体怎么操作？我们将这3种药呢剪碎了，来这个泡茶饮用。剪碎了以后，我们要泡个10分钟左右，然后就直接用开水沏它了。对，用开水。一下就下色了哈。如果在家里方便的话，我们是最好用水给它稍微煎一下，3、5分钟可以。3、5分钟就可以了。如果我们要是拿这个开水泡的话，要10分钟到15分钟吧。对，10分钟。好，我们这个泡了10分钟了啊，就可以了啊。对，我们要看看这个口感怎么样，孩子最有发言权了哈。我们下面请上来2个小朋友来，上来品尝一下。我们请上来了2个小朋友，然后请你们2个人啊品尝一下这个茶好不好喝，待会儿要告诉我的哦。慢慢的啊，看看自己看看那个热度啊。看喝的速度，好像这个小妹妹喝的还挺快的，说明不难喝，至少哥哥一听完了以后，一下把这个杯喝了。慢点还有了。能跟我们讲一讲啊，就是好不好喝？没味道，说明这个药味很淡，对不对？我可以这样理解吧？你觉得呢？这个好不好喝？好喝，怪不得一开始你喝的那么快呢。你有没有喝出什么味道？什么味道？蛋糕的味道。我们这里面有一些刚才就是那个药茶啊，我们请我们这个嘉宾朋友来品尝一下，你们觉得这个口感怎么样？刚2个小朋友都已经讲过了，你们这样品尝了以后，可能心里就有数了哈，将来给孩子。这个里边有没有加糖啊？为什么能喝出一点甜味来？大家之所以吃出甜味来，是因为我们这3味药呢都是秘制的，经过炮制的，所以它有蜂蜜的这些香味儿。我也尝了一下，确实好像它的药味并不是很浓，而且有一种甜香的味道。我们看制作过程的时候，并没有加糖哈，但是这3味药都是制过的，是吧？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这药呢，生药秘制了以后呢，它会加强了宣肺止咳的作用，另外呢，口感呢也会变得更好一些。如果孩子咳嗽的厉害了，我们煮一煮，让孩子少量的、频繁的服用，那么能达到这个紧急缓解咳嗽的作用。那如果有一个问题了，就如果有些孩子就是不喜欢喝这个代茶饮怎么办？他有时候他见深的颜色了，他不愿意喝，那我们怎么办呢？如果孩子紧急咳嗽特别是晚上咳嗽比较厉害，有时候晚上孩子咳嗽了一整夜，咳嗽了孩子睡不好觉，那么我们家长呢半夜看医生也不是很方便，怎么办？我们可以给孩子睡前呢给孩子泡个热水脚，加上我们的中药药方，这样呢往往对我们的紧急的咳嗽呢有一定的缓解作用。下面我们还是请上我们的治疗师李菊来给我们讲一讲这个药包的成分，也是3味药组成这个。这叫3叶足浴疗法，艾叶15克，苏叶10克，这是枇杷叶10克。还有枇杷叶。就是这3种草药组成。那个纱布呢，给它制成一个纱布包，一会儿我们泡的时候，会看到。方便的话，妈妈在家里呢，不穿着秋衣秋裤的，也可以把2头一扎，中间这个方法简单了哈。好多我们那种棉毛裤小孩的那种要不穿了以后再用这个袖子是吧？对，2头一扎，对，然后把这些药放进去，扎紧了，给它泡。这个好，在家里方便的话，我们可以就是把这个3叶方这个包裹呢，给它煮一下。煮个10分钟呢，效果会更好一些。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果果已经坐这儿了。对于孩子来讲，就是这个水温的要求。这个水温呢，是，我们泡之前要给孩子试一下，就是用我们的前臂掌侧面这儿的温度，这的皮肤对热是比较敏感的，你要试一下。这个不烫就可以了。你家里有温度计的，你方便了你自己测一下，38到40度。水量呢，一定要没过这个孩子的这个踝关节以上。我们这个水量就可以了。每次呢泡个10到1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
或者呢，我们的小朋友泡一会儿，哎呀，他妈妈我头上出汗了，哎，就看看我们的额头，额头稍稍有汗出了，哎，这个时候就可以了，不要给孩子泡得大汗淋淋的。足浴期间呢，要注意多给孩子多喝水，哎，不要着凉了，不要吃这个寒凉的食物，比如说冰激凌之类的凉东西。每天呢给孩子泡一次，哎，3到5天是一个疗程，这样呢有助于缓解孩子在夜间的咳嗽症状，哎，有利于他睡眠，还可以预防这个小儿感冒咳嗽。我家宝宝经常干咳，也没有感冒，就是时不时都听到他1-2声咳嗽，好像听的感觉好像是有咽炎一样。你说像咽炎的一个咳嗽，是因为吃的干燥的膨化食品多了以后，刺激咽腔，会刺激性的干咳。如果时机的话，晚上咳嗽会加重。下面我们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如果孩子要是吃得过杂了以后，会对健康带来怎样的影响？我是人身体里的垃圾制造者，毒气小精灵，喜欢吃零食，不喜欢吃饭。今天傻瓜主人又给我送来这么多好吃的，有巧克力、雪糕、薯片、辣条、干脆面、火腿肠、山楂片、棒棒糖，哈哈，又可以饱餐一顿啦！看完了这个短片，我估计家长可能都有点那个感受，就是有的时候是不愿意给的，因为知道孩子吃了过多的一些东西了之后，可能会对他的健康有损的。但是有的时候孩子一闹啊，然后可能就经不住闹了，然后就把这东西就给他了啊。所以在这个时候管住自己，要管住孩子这个零食，是不是这样的？我们家孩子就特别喜欢吃巧克力，但是一吃巧克力呢，他就流鼻血，这是怎么回事？其实大多的孩子这个鼻子出血都跟内热有关系，并不多表示他是血液系统上有什么问题了。因为我们中医讲哈，这个甜属于我们中医的甘味，甘呢它有什么作用啊？有经常用多了它会有缓治脾胃的作用，它就是等于怎么解释？就是它能让我们的肠胃功能蠕动减慢，影响我们孩子的消化吸收功能。那么久而久之呢，就容易造成积食，积食久了就容易生热，生热久了就容易生火。我们看到有些孩子喝个粥，要家长加很多糖，否则让他不喝啊。大量的甜食的话有很多问题。我有一次看个这个病人，小孩感冒，24小时之内他看了3个医生，啊，到我那儿拍了3大堆药。我印象很深了，他开了13块6毛钱的药，啊，他老大了不高兴。太便宜了，他就认为这个药你这个我看这么多地方，你能治病吗？强烈要求输液打针。怎么说呢？我们认为很多疾病跟我们家长有关系，啊，也就是我们最大限度让我们孩子的这个身体自身的抵抗力增强。有的时候我们会觉得中药会比较慢，然后呢可能就会着急怕孩子得肺炎，所以就会给他用抗生素。抗生素是可以用的吗？说到这儿，我都想问问诸位的这些家长们，你们举举手，我家里头没有消炎药，任何都没有。一点抗生素都没有了，有几个人？实在的说，几个？目前对，我们就说目前没有的。哦，那还行啊，1多半呢。我们在300个家长的听课里边了哈，大概我统计了一下，举手了是3%，那就意味着这个300里头只有不到10个人，家里没有抗生素。我们在门诊上遇到这样一个病人，孩子才1岁半，他他说我这个孩子单是住院，花的医药费就是15万。哇。那么我们想一想，15万在1岁半的一个孩子里边，用到他身子里边有多少抗生素？你比如说，我们本来这个楼设计了抗8度地震，你今天这个装修，明天那个装修，今天这儿敲了，明天那儿打了，我想这个楼的实用功能肯定不受影响。但是将来呢，能抗8度地震吗？未必。这就为什么我们不提倡滥用抗生素的很重要原因。也就是说，可能有一些孩子不停的这样的生病，也会让孩子的体质会变得越来越弱。对，如果针对这样孩子体质弱，该怎么去调养？因为他不是1天2天弱了，是我们调理的需要过程。我呢给大家介绍一个，平时调理孩子比较虚弱这一类的孩子的这个一个小药方。好，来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首先第一个方我们配器一共有6味药组成，有太子参、炒白扁豆、生栀子、焦神曲、槟榔、炒牵牛子，一共6味药。6味药呢按不同的比例进行配，
而且这个药了哈，我们要用凉水先浸泡一下。说药配好了以后呢，先倒到凉水里边。这个水呢要泡多长时间呢？一般来讲，我们要泡15到30分钟。比如说冬天我们泡的时间稍微长一些，夏天呢我们时间可以短一些。泡完了以后，包括这个凉水一并加入煎锅里煎煮，然后把火打开啊，让它慢慢的煮开。开锅了以后呢，我们把火放小一点啊。一般来讲，我们不直接用铝锅或者铜锅、铁锅啊，有不锈钢的，或者是这个我们直接用砂锅就可以了。15分钟以后呢，我再建议大家呢再焖泡一会儿，会增加这个药液里边的有效浓度。一般的我们中药呢需要煎2次，完了混到一起，然后大家孩子再分开喝，这是一种方法。另外一种方法还可以什么呢？我们喝1次煎1次。比如说我们大孩子3岁以上煎出来以后，每一顿呢大概我们再喝的6到80毫升。再小的小孩呢，我们可以30-40毫升。那么在1岁以下的孩子呢，10毫升或者20毫升就可以了。一般来讲，每天的服了2到3次。这种调理呢，也不是要求你们每天都要吃药。比如说我们孩子这段来这些亚健康症状很多，那么我们每周呢可以服4到5天，休息个2到3天。那么这个方呢，主要是益气健脾、消湿清热的作用。作为家长朋友，怎么来判断自己的孩子是这一类体质的呢？李总，我们首先看面色，我们看看脸色是微黄的，脸上呢有白一块、黄一块。我们看个小孩手掌，如果摁下起来是黄的，说明这小孩也是体质差的孩子。再一个，小孩没有力气，或者稍微的上下楼梯就要爸爸妈妈抱，就特别发懒。还有一个汗出比较多，汗珠就往下掉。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保健的一个穴位，你就请这个治疗师李吉上来给我们现场演示一下啊。大家看，小朋友低头的时候，你看这背部有一个最高的凸起点，对，这个点是我们说的大椎穴。沿着大椎穴呢往下数3个棘突点，这是1个，哎，2个。哎，3个，哎，这个第3个棘突点呢，往下有一个坑，第3和第4之间的这个位置是吧？对，这个凹陷处，这就是我们说的深柱穴了。哎，这就是深柱穴的位置。因为孩子呢皮肤比较娇嫩，我们今天选择的是温和灸，温热很舒服的。这个距离皮肤呢是2到3厘米，因为孩子呢爱动是吗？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距离。哦，就是说在给小孩灸的时候，可能更要注意到他的高度。孩子呢，坐在这里也可以，有的在家里愿意趴到床上也可以。来告诉我，果果，现在有感觉吗？有点热的感觉，热的感觉哦。微热。我们现在看，其实它的高度还是挺高的啊，已经感觉到热的感觉了，是吧？这个热的感觉你觉得舒服不舒服？算舒服。哦，算舒服。灸一会儿呢，这个我们要谈一下这个艾灰。我们一般灸1次需要灸多久的时间？每次呢灸个5到10分钟左右。灸着孩子说微热了，或者是孩子的皮肤呢稍稍有发红了，每天灸1次，每天灸1次，连续5天呢是一个疗程，每月呢给他做一个疗程。艾灸期间呢要注意那个给孩子多喝微开水啊，避风寒。比如说这个孩子经常咳嗽啦流涕啦鼻塞啦。都是比较适合做这个深度灸的。刚才我们看现场那个治疗师李局给这个小孩给现场灸了一下哈。下面我们要请侯主任给我们讲一讲，这个灸深柱穴这个方法是适合所有的孩子都用吗？其实我们每个年龄段都可以用，只不过我们用了要注意几个问题啊。一个如果小孩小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因为我们怕这个烫着孩子。再一个，孩子刚吃完饭吃过饱饭的时候，我们暂时先不要灸。这样呢，对肠胃消化不一定有太多的益处。另外呢，孩子在咳嗽的时候，同时伴有发热的时候，体温升高的时候，异常升高的时候，我们暂时不用这种方法。那我问一下，那个小的小孩可以多小可以灸呢？其实只要是孩子能配合哈，我们觉得都可以。那几个月的小孩能灸吗？要我说哈，过半岁以后我们都可以用。过半岁以后哈。对，6个月以后我们都可以考虑用。那孩子要趴那睡的时候，你都完全可以给他灸。因为他醒的时候，他反而容易冻，容易烫伤。那你可以离得远一点，温度稍微轻一点，让孩子有点感觉。你说的除了这些药方和这个艾灸以外，有没有通过饮食提高体质的方法？
给大家推荐一个药粥。好，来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有4种原料，一个是小米，就不要再用冷水再淘了，因为冷水淘了以后，它会丢失很多小米中的里很多的有效成分。另外一种呢，山药，山药是平补三焦，健脾益肺，但是它不容易上火，所以说我们孩子可以经常食用。我们选用呢，就是我们常用的一种容易煮面的一种山药，切成了一个菱形的薄片，这样的话山药很容易煮熟。还有一种我们的主要成分呢是百合，百合呢有2种啊，一种是鲜百合，还有一种呢是干的百合。鲜的百合啊，洗干净以后，可以这个到我们的粥快煮熟了啊，或者剩个10几分钟以后我们再下进去。如果是干的百合呢，可以先用冷水先浸泡一下。另外一种呢，还有一个胡萝卜，对孩子大便呢保持通畅，刺激孩子的肠道蠕动是非常有意义的。我们现在的百合呢就是干百合，泡水以后，因此呢我们在凉水的时候直接下进去。首先我们把水做上以后，打开火，水已经开了，然后呢我们可以下进去小米儿，然后山药同时也可以下进去，胡萝卜片也放进去。我想告诉大家了啊，我们煮小米粥了，还有一样东西呢，我希望大家能放一点，就是小苏打啊。我们通常家长可能会叫食用碱。第一呢利于把这些小米煮得很黏，另外利于它有些有效成分的吸食出来，让这粥呢煮完了以后保持一个微碱性的一个环境，其实对孩子的肠道功能呢更为适合，可会让孩子的这个消化功能更好一些。加多少？一般3口人的话，大概我们加了个有像我们黄豆籽那么大。一般来讲，大滚15分钟以后呢，我们再放小火再煮15分钟，大体上在30分钟左右啊，这个小米粥就可以煮得很好了。那么这个方案我们叫山药百合小米粥，主要是针对呢也是孩子平时体质比较虚弱，适用于各个年龄段，而且每天都可以吃。确实这个粥是适合各个年龄段的人，而我们都知道粥是很养人的，我们也会看到一些这样的情形，就小孩子不爱吃饭的人很多。但是我有一个朋友的孩子恰恰相反，这个孩子胃口特别的好，就是你给他什么他都吃特别香，而且好像胃口还特别的大啊，能吃很多的东西，但就是有一个问题，会经常积食。这样的孩子怎么办？比如我们先说吃的多，那么孩子可能长得特别胖，那么这种孩子也是肠胃的过度运化吸收造成的，这个负担过重了，肠胃功能紊乱了，他就免疫力低下，免疫力低下他就容易出现咳嗽。除了我们饮食上一些注意事项以外呢，我呢给大家推荐一个简单的摩腹的方法，实际上简单就是揉揉肚子，给孩子揉揉肚子，利于孩子的消化。好，下面我们请这个小朋友给我们配合一下，来给我们教一教摩腹。首先呢，我们让孩子呢平躺在床上，抱搂腹部，或者是冬天特别冷的时候，我们的手呢要提前用热水洗一下，这样接触孩子的皮肤呢比较舒服。或者隔着一层秋衣也可以，用这个手指的指腹，或者手掌掌面紧贴皮肤。开始呢由慢到快，由轻到重，顺时针顺时针泻法。什么情况下用泻法，什么情况下用补法呢？比如说孩子呢现在咳嗽比较明显啊，大便秘结、腹胀、积滞，这个时候呢我们孩子用泻法。还有一种情况是孩子现在拉肚子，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用补法，逆时针这样揉，什么程度合适呢？揉着揉着，有的孩子我想尿尿，有尿意了，或者还揉着揉着孩子放屁了，排气了，这个时候呢就可以了，健脾和胃，帮助消化，提高免疫力的效果。就您刚才给我们推荐了这个摩腹的方法可以消食，除了这个方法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方法吗？有些孩子的这个积食体质特别明显，不能单单我摩腹能解决问题了，我们给大家可以推荐一个治疗积食的这个小药方。这种积食的症状特别明显的，很少有孩子超过48小时，它是各种病可能就会出来了，比如说发热呀，积食了很多症状啊，甚至咳嗽的加重啊，有可能发生啊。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个短片，了解一下。这个小药方呢，一共由5味药组成，一个是呢茯苓，我们用10克；第2味药呢是炒麦芽，这个呢也是用10克；第3味药呢
槟榔我们也用10克。第4味药叫栀壳，栀壳了我们用6克。最后一药是栀子，栀子呢我们用8克，放到这冷水里边浸泡了15到30分钟。那么浸泡完了我们再煎煮。这一味药一天呢煎3次，我们可以喝3次。这个小处方主要是用也是针对一些容易积食的孩子。我们家长可能会告诉你，我的孩子特别容易积食，也是很容易得感冒啊、咳嗽啊、哮喘啊等等，因为他的口气来源于他的肠胃，这个肠胃的发酵异常产生的这种臭味的，这是最典型的一个特点。那么另外一个特点呢，肚子胀，敲着肚子鼓鼓的，有时候孩子可能喊着肚子不太舒服。另外呢，孩子呢晚上睡觉翻来翻去了，频繁的磨牙，大便特别的黏腻这一类孩子了，我们用这个小方起到一个消食导滞清热的作用。你好，侯主任，我想问一下，就是那个我们家小孩老爱喝酸奶，但是一次喝好几瓶。那个老人呢，他觉得喝酸奶会促进消化，但是我觉得喝多了不太好。您看他是喝多了好还是喝少了好？这个孩子喜欢喝酸奶，这是个普遍现象。有些家长呢觉得这个酸奶利于消化，富有营养，说整箱的给孩子买回家让孩子喝，孩子呢连续喝几瓶，饭也不怎么吃了。酸奶呢我有助于消化，这是对的。如果少量了喝点酸奶利于消化吸收，但是过量了这就不行了。过量呢是不光是酸奶，这酸性的比如说水果，山楂、草莓，还有樱桃、橘子、菠萝、西红柿等这些酸性比较强的一些食物，那么吃多了都不好。一个是酸性东西吃多了会改变孩子的体内的酸碱平衡反而呢影响孩子的消化功能，引起肠胃功能的紊乱，所以说进而呢引起咳嗽。为什么？你看看有些孩子咳嗽了本来轻了，参加了家长的这个婚宴或者什么这个类似这样的一个聚餐活动，一喝饮料回去孩子又咳嗽了，甚至第2天又厉害了。那么另外呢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过酸的东西久了会容易让孩子上火，上火了以后就生热这个呢也会出现问题。更有甚者有些家长一看上火了，那好办了，那我给他吃点清热泻火的药，说经常买一些非处方的清热泻火的药。虽然你清热了，但是这泻火的药在我们中医来讲它都是有一些这个苦寒的药物，而苦寒的药物呢，它对这个肠胃功能它有不良的影响。在孩子上火了，我们都可以用一些，但是你经常用多了，特别是有些孩子是脾胃比较虚弱的时候，苦寒是伤脾胃的。所以说这些凉的药、酸的药我们都要注意。我们家孩子特别容易爱上火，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咳嗽一次，特别是晚上凌晨的时候咳得特别厉害。我不知道他为什么火会这么大，有什么办法能够让他的火小一些吗？第一个，我认为孩子不要吃过多的这高蛋白、高脂肪的一些食物我们中医就叫高粱厚味，类似这样的食物我们不要吃太多，这是第一个。另外，膨化食品煎炸的食物或者这些干果一类的东西，那么类似这样的东西都特别容易上火的，我们少吃。那么第二个呢，我们要多喝水，因为我们知道孩子这个水了通过尿液是排除体内垃圾很重要的一种方式。家长特别容易给他吃的一些功能化食品，比如保健食品或者我们中药的一些补药我们经常遇到这个家长就是说，侯医生，这个我们弄了很多虫草，那么孩子体质很弱，能不能经常吃？甚至有些保健药是国外进口的，那个我也看不懂是什么药，或者怎么有什么好处如果是这个药是能解决孩子的很多问题了，那我们就简单了其实这些大量的补品类药，我们不要给孩子随意的这个使用。你看有些家长给孩子的这个身体没补好，给孩子的这个性早熟给补上去了，小胡子出来了，这有所以说就大量滥用这些补品类很重要的方式。我们最大限度的从饮食中去获取。其实我再给大家推荐一种这个饮食的一种方法经常吃这些东西的话，可以让孩子的这个火气呢小一点，也是一道粥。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制作方法。我们叫山药杏仁糯米粥主要是针对孩子的咳嗽偏热的，比如说咳嗽、痰黄、痰稠，或者是小孩平时内热比较大而伴有咳嗽的。第一个糯米量了多少呢？比如我们3口之家，我们比如说用100克，还有一个生薏米，用多少量呢？跟我们的糯米呢，一般来讲是1/5。生薏仁因为特别硬，不太好煮，
用水泡一下，一般泡6个小时左右。泡完了以后呢，还可以捣碎。如果是再小的小孩还觉得颗粒有点硬，那么我们可以煮成水，煮成水之后把生米捞出来，然后用那个水呢再煮其他的东西。杏仁杏仁呢有2种杏仁，一个是苦杏仁，一个甜杏仁。苦杏仁呢，我们主要是用于药用，说我们一般的孩子呢不宜长期使用。而甜杏仁呢就没问题了。还有一种我们这个药粥里边的一个主角是叫荸荠，我们有人把它称为叫水下雪梨。它的作用呢主要是清热化痰、生津运肺所以我们这个荸荠呢刮好皮以后呢，我们给它切成这个碎末小的颗粒。其他季节我们这个地方没有荸荠，用什么呢？你也可以用莲藕代替，或者是我们用什么呢？再加点一些莴笋莴笋也是加强清热化痰的作用，也刺激孩子食欲。还有一个山药，山药呢它具有中医是健脾益气的作用，它平补三焦，对孩子来讲胃肠功能的这个保护作用会更好一些。下边呢我们就开始煮了，然后我把火呢打开。这东西一定要我们水开了以后才下进去。粥里边放一点食用碱。如果说有些家长说了，那我的孩子几个月你说你放这个荸荠颗粒可能他还没有牙，怎么办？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荸荠也好，山药也好，包括我们可能你用莲藕，或者是说是用这个莴笋也好，我们也可以事先把它打成汁儿，打成汁儿了以后作为汁儿放到粥里边煮，一定要在粥煮了差不多熟了提前个10分钟左右，然后把那个汁儿倒进去，再稍微一煎煮就可以了。然后几个月的孩子就照样就可以饮用食用了。现在你看煮好了，我们把莴笋放进去，我们搅一搅，稍微一煮，我们就可以盛出来了。这道粥我们的这个编导回去给他的小宝宝也做了。他说他发现，给他宝宝做其他粥的时候孩子喝1次大概就不想喝第2次了。但这道粥可以经常做，他非常喜欢喝，他自己喝了也觉得很好喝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回家试一试。下面要问一下侯主任，就是刚才您提到这个粥可能有清内热的这个作用，我们非常熟悉，都说上火，但这个上火的具体表现到底有哪些？教给家长一些简单的识别的方法。那么第一个呢，就是手心发热手心发热，脚心发热我们用手心对着孩子的手心或者对着孩子的脚心摸一摸，是不是感觉很烫？如果手心脚心你没有感觉发热，看看手心脚心红不红，很红了也表示内热。有些再严重的孩子手心脚心脱皮就是他有这个不定期的脱皮现象，也是内热。还有一种就是大便干结孩子几天一次大便拉是很费劲这也是内热的一个特征。多汗有时候多汗呢未必就一定是缺钙造成的。我们有些家长一看多汗就跟孩子猛劲儿的补钙，结果孩子内热更大，汗更多其实它可能是内热造成的。再一个看看孩子的舌头舌质是不是特别红，如果舌质特别红经常红，因为我们正常孩子的舌头是淡红色，也表示内热特别大。尿黄小便黄，内热比较大的一种表现因为早上了孩子经过一夜的尿严重锁了，他肯定会黄。那么这一次呢我们不作数看看平时的尿液怎么样。那么再一个有些孩子呢眼屎特别多经常出眼屎特别多，所有这些问题呢都表示你的孩子的属于这个热盛的体质这都很容易有病。那个如果孩子的内热比较大，除了我们给大家讲那些饮食生活注意事项我也给大家推荐一个供大家平时的调理孩子这种体质这种亚健康状态的使用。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家长通常说我们的孩子火气很大，老是内热很重，那这类孩子呢也是很容易得这些呼吸道感染疾病，咳嗽反反复复的发作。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这处方呢一共由5味药组成。白茅根一共是15克，车前子也是15克。大家看这个车前子的种子非常的细小，煎煮的时候它容易粘到锅底，上面的干的时候容易飘到上面，所以一般的话我们中药的车前子要通过包煎。这是我们做了一个2层的一个纱布，然后倒到里边包起来，我们不要包得太紧目的是为了药物的充分的煎煮。然后用一个线绳给它扎起来，
第3味药是牛蒡子，牛蒡子呢是要炒制的，它需要有10克。第4味药呢是生大黄，一般用3克就够了。大黄呢，如果是这个大黄的块径比较大，我们可以给它夹碎。最后一味药是生栀子，也是10克，然后浸泡15分钟。浸泡完了以后再煎煮。煎煮的时间呢，我们也仍然煎煮15分钟。开锅以后15分钟，然后呢焖泡到能喝。那这处方呢，主要是用于那个小孩这个平时的内热比较大，调理孩子体质、预防咳嗽的一个小处方。我们今天讲这个小孩咳嗽，我们听2位专家给我们讲了很多，会发现确实孩子的饮食和孩子这个咳嗽的关系很密切。怎么能够让孩子养成一个很良好的饮食的习惯呢？首先呢，我们让孩子呢要就餐定时，就是说整顿吃饭，因为我们肠胃和我们人一样，他也有休息有工作的时候。就餐的时候呢，时间呢不宜太长，我们孩子让每一次吃饭时间呢，我们大体上控制在30分钟左右，就一定要结束。不要我们孩子吃一顿饭，然后1个小时，孩子这院里玩的满头大汗，家长叫回来直接拎到饭桌前了，这肯定不好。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早餐，早餐孩子起床和吃饭之间呢，我们一般要大于20分钟时间。有时候家长为了让孩子多睡一会儿，叫不起来，饭准备好了，连筷子都摆上了，迷迷糊糊给孩子从被窝拎出来就坐饭桌上了。这孩子迷迷糊糊也就像我们的发动机一样。整个我们发动机时候完全没有启动状态，我们要有个怠速过程。我们经常，特别是急着上班送孩子到幼儿园的家长，我们经常会遇到这种情况：孩子迷迷糊糊吃不进去饭，家长着急，实在不行了我就喂，赶快塞完，快到点了，快让孩子吃。孩子喂了，勉强吃到肚里头了，稍微小心都吐出来了。或者孩子不怎么想吃，家长不愿意就吵，实在不行了揍2顿，一揍孩子一哭一闹，本来吃了2口饭又吐出来了。那么另外的话，我们让孩子专一的吃饭，吃着饭看着电视讲着故事玩着游戏，这个都不太好，这样的话反而利于孩子的这个消化吸收功能，保持孩子在就餐时候有一个安静愉悦的环境，不要勉强孩子吃饭。我请问一下侯主任，就我们家小孩一咳嗽，然后全家人都一块咳嗽了，就是这种情况，你说怎么办呢？其实呢，这种情况呢，我们在特别是经常反复咳嗽。今天吃完药好一点，明天又加重，这类似的咳嗽，我们后来发现一个现象，通过调理呢，没有效的解决问题。后来我们一追问就发现呢，这孩子所处的这个家庭环境里边，很多人咳嗽。其实我们大家知道，咳嗽其实可以是交叉感染的。你家里头这么多人都在咳嗽，那孩子的咳嗽肯定都不容易好。我们呢，一般来讲呢，会全家都要同时治疗。我呢，给大家推荐一个中药预防这种周边群体这种咳嗽。也包括一些幼儿园的一个药方。我们来看一看：苏叶15克，桔梗15克，黄芩15克。家长们注意主要是针对成人的一个剂量。关键是孩子用的时候怎么用？成人呢，我们煎完了以后煎一次喝一次。这一副药呢，我们一天一般煎3次，喝3次。成人呢，我们每次呢200毫升左右。那么孩子呢，特别是3岁以上的孩子呢，我们可以稍微少一些，比如说50到100毫升，能喝了让他喝100毫升，不能喝了50毫升也可以。如果3岁以下的孩子呢，可以20到30毫升，这样的话量少一点。全家可以一起来用来预防。我们今天讲这个小儿咳嗽，我们知道说孩子如果咳嗽的话，会影响孩子的睡眠。刚才我们还讲了，如果是吃的不对的话，也会影响孩子的睡眠可见这个睡眠对孩子长身体有多么的重要下面呢，我们还是要请上我们这个治疗师李菊老师来给我们教一个按摩的方法，有助于孩子的睡眠。第一个呢是揉迎香穴。我们来找一下迎香穴的位置，在面部这个鼻翼的2侧，旁开0.1寸，这个鼻垂沟中这个位置，这个是治疗我们鼻塞、流涕，预防感冒的。左右揉也可以，这样画圈揉也可以。每次呢揉个1到3分钟。1到3分钟。每天做个2、3次，经常揉一揉，还可以预防这个。对，预防上呼吸道感染。第2个穴位呢是4神聪穴。4神聪。在头顶部。就这样，
这个百会穴的前后左右各一寸。首先呢，我们要先找一下这个百会穴的位置，在这个头顶部这个两耳尖，两耳尖的连线这个中点，那个丝身冲呢在这个它的前后左右是吧？后左右对，先揉左右两边的两个，然后这样的话在前后揉，一般是多少次，或者是多少分钟？也是每次揉个3分钟，3分钟啊，也是每天那个做个2、3次。孩子在睡觉前呢，可以加强一次，在睡前做一次呢，就利于这安神益智，醒脑开窍。给我试一下啊，加上上来可以那个宝宝妈妈来，对，先找一下百会穴的位置，对，耳尖就连线，两线，对啊，位置，连线的终点，这是终点，对，终点，前后左右，这是百会穴，百会穴的前后左右各一寸。